受到這個氣壓的影響呢，氣象署針對着這南部發布大雨特報。那初時暗時就開始透風落雨，真儕所在攏傳出着災情。親像佇咧台南呢，有一間城隍廟邊的青仔樹是規層倒去。高雄外海是透8級風，有外籍遊輪的船艙遭水入去，這海巡人員趕緊把這救命的船員救起來。另外講到這屏東呢，這天氣也介無穩定，親像崩山有一寡山野園也當咧淹水。山野園內底水已經淹到腳目懸，農民遐講清麗佇咧園裡撩水4個旬。屏東崩山對初4暝開始落大雨，敢若初5一天就落10把毫米。農民講這雨若閣繼續落，欉頂也袂歹呢，可能會着病頂點真烏白。尤其今年山野大出計小歹，賣樣若無水，就無人要收。你那種太嚴重了，現在因為現在芒果大出，那個像那種飲料店還是什麼，他們也不會收。哎呀，他們還是挑果礦。那屏東的山野園淹水，這波低氣壓大來大雨，也和台南這間城隍廟邊一張4樓高的老青啊，規張樹啊強強倒落來，那個樹腳有強架固的石碑攏害去，就連邊啊五葉的厝頂嘛地害了了。廟方人員講，困到一半，雄雄蹦一聲，害伊驚一個，趕緊爬起來看，結果樹啊已經倒佇咧土骹。人家來看，可是他都一直拖就。哦，所以後來已經2個多月都沒來。哦，所以才導致說他可能就撐不住了這樣。我們也不知道這是什麼病啊。對了大雨，南部的海峽嘛出現8級的陣風，屏東小琉球的交通船嘛害甲親像過山車。初時暗時晚10點，高雄米島的西南風海徑嘛有一隻外籍的遊輪，因為船撇來的車身斷去失去動力，規隻船啊，個海徑拍甲強要變去，海巡趕緊出動，透暝甲船頂的9名船員平安救落來。兩個過來啊，2個。3個，小等下，4個，慢隻，好慢個。因為遊輪頂懸也有13棟的柴油，甲200粒的烏油，海巡已經聯絡航港局，甲船拖去高原片外海加強監控，避免並船污染海洋。高雄氣象站也提醒，受到低氣壓影響，南部地區到初5暗時攏有大雨特報，民眾一定要提高警覺，注意防災。記者綜合報道。